这个多少钱？5块。啊，那给你。我说，姐姐，哈哈，你说，人家都是拿真钱来付账，你拿个假币，拿假钱就算了，啊，还拿个白色的，是吧？人家最起码都是印的，你还是个画的，你画个5块、10块、20块了，是吧？那也就行啊。你说你画一个7块的，你啥意思啊？是找我2块呀、啊。大师啊，我怎么知道我的男朋友是懂我的，我好嫁给他的？这个方法其实很简单。哦，你可以问他一个问题。什么问题？你可以打电话跟他说，老公，亲爱的，我发烧了。哦，如果他说啊，那你赶快好好休息吧，这种男人不懂。如果他说真的，亲爱的，我马上过来，你等我，我给你烧鸡汤，这种男人可以嫁，懂你啊。我现在就试试啊。老师，你给我点拨点拨啊。喂，亲爱的，我发烧了。你发烧了？哎呀，你发烧了，谁让你昨天吃冰激凌的？请问这是懂我还是不懂我呀？你这属于马上要分手的欠揍型。喂，哎，这款烟一条多少钱？这款烟啊，246。便宜点呗。甭来什么便宜点，上回酒完没给你算呢，怎么便宜点啊？我说没便宜的。嗯，便宜点，诚心买啊，20。我这是一条烟，不是一包烟，一条烟246，你算一下，一包烟就24.6块，你20块钱想卖我一条，你没病吗你？我跟你说，我真的不能卖给你，哎呀，卖给你，我跟你说，我媳妇非抽我不可啊。虽然说我们都是老熟人了，你也不能让我为难，是不是？放着。行，等，看你那么执着，20就20，是吧？哎，不用拿了，不用拿了，反正我也不买，我就是刚刚悟到一种砍价心境。昨天相亲啊，怎么样啊？哦，昨天相亲，哎，我跟你讲，我们吃饭那个地方环境特别好，而且那个性价比还不错，尤其是他那个特色菜那个火焰虾，哎呀，我妈，这个虾真是新鲜，下次我带你去吃。哎，不是，妈不是问你吃了什么，吃的好不好，妈是问你，姑娘怎么样啊？我还有姑娘，对啊。当时光想吃了，忘了他长什么样了。这是叫小张还是小陈？乐子过后，欢笑继续啊！这个预告好消息了，2017年中国南昌梅岭玲珑音乐节将于本月的23号、24号在湾旅新经济产业园举行，像有李健呐、凤凰传奇啊、九月奇迹啊，还有赵雷以及石头、反光镜乐队等等数十组实力派的歌手。乐队将光临现场，音乐节的预售票已经开抢了，大家可以通过大麦网购买，也可以通过拨打美景旅业的热线400-6575-120或者九华互联的热线0791-8388-0996啊，现在购票呢优惠多多，不要错过了。第二个好消息，我们江阴四套即将推出心有力量歌声响亮易安宁玩杯首届江西省合唱大赛，
希望全省各个老年文艺团体积极报名参与，咨询电话0791-8833-1915。另外就是浙江横店影视集团打造第二届横店儿童奥斯卡全国少儿才艺大赛江西赛区选拔赛暨少儿啊系列片少年游击队童星选拔赛在6月全省启动，儿童系列片少年游击队现面向全省选拔童星，快来和小伙伴们一起演绎红色革命历史，齐聚红旗下玩转艺术家。最近有3名逃票游客翻护栏破坏隔离网进入长沙生态动物园，闯入孟加拉虎放养区附近啊，7只孟加拉虎与其只有一道铁门之隔。园方工作人员介绍，只要有观赏大巴进入园区，隔离区的铁门就会打开，届时后果将不堪设想。好险呐！啊，我就不懂了，怎么现在的人收入越来越高，反倒觉得自己个儿越来越便宜呢？对不对？连张几十块钱的门票都不值啊！你说是不是？把自己置身险地，不得不说呀，动物还是那点动物，人却老不把自己当人看呐。小王和老爸一直算计着每套房子，这天呢正好有空，于是两人呢屁颠屁颠就跑去了。先生啊，过来。先生，能不能跟我走一趟？走一趟？这什么意思啊？小点声，你别误会，我只是想请你到我们经理室去一趟，好吗？去你们经理室？见你们经理？为什么？这说话不太方便，我们经理想跟你谈一谈，不是坏事，你只要跟我走就行了。在哪？走吧。请吧。经理他来了。走，来了。哎，请坐请坐。很高兴认识您。您也知道啊，我们这生意啊还得多靠您帮衬着。这样吧，我就直说，以后呢我们这儿您别再来了行吗？啊，我可不会亏待你啊。这儿呢有3000块钱，您总该满意吧。好嘞，我呀就欣赏先生您这样的人啊，识大体讲义气。就这样吧，您可得遵守诺言，今后可再也别来我们这儿了啊。不好意思，那个啊，送客啊，请吧。你们经理为什么给我这么多钱呢？我怎么感觉有点不对劲啊？你呀，明知故问，那是因为我们怕你。走吧，我就不送了啊。怕我？你凭什么怕我呀？什么？哎呀，小辉，哎呀，你到哪去了啊？去，别说，赶紧走啊！哎，你这么紧张干什么？神经兮兮的。哎，现在时间还早，我想去样板房看看呢。行呐，不是我发神经，是我今天碰到有人发神经了。哎呀，不说不说，回来再说。回来。哎。爸，快进快进，快进！哎哎哎，你这神经兮兮的到底怎么回事啊？坐！哎，你看这是什么？哎，这怎么这么多钱呢？哪来的？售楼处给的。哎呦，该不会是什么圈套吧？圈套啊！我一个平民老百姓，哎，和他无冤无仇的，他能下什么套啊？也许人家是认错人了，这钱呢，咱们是白得的，不得白不得呀！爸，好点了吗？好什么呢？你说倒霉不倒霉啊？你看无缘无故的。也没人撞着，自个儿把骑个自行车都把腿给摔坏了。
真是邪门了。哎，我说，你打电话，把你那个大表哥给叫过来，给咱们看看到底怎么个邪气啊！爸，你怎么也信这一套啊？这都什么年代了，迷信！不管什么迷信不迷信，这个死马也当着活马医嘛！啊，快快快，快去快去快去！啊，我去我去我去！大表哥来了。哦哟，大表哥，哎呦，你这腿还好吧？啊，哎，还行行。哎，你来了就好啊，赶快给看看，哎呦，邪门啊，你看。大舅啊，这房子啊，确实有点邪啊。啊，真的？哎呀，那怎么办呢？有什么办法能够破解吧？这我又没带工具，没带工具没办法破解。哎，行行，你这个吃饭的家伙，你怎么能不带呢？啊，哎，嘿，幸好我们上次买了一个皮鞋的那个罗盘。哎，小飞，快快快快快找出来，快拿出来。哎呀，我好久没摸它了，还真有些怀念呢。哎，什么？你现在不干了？哎，你跟人家看风水不是挺来钱的吗？大舅啊，你有所不知啊，我现在不用看风水，我也有工资拿呀。哦，哎，现在这买房的人呐、啊，都喜欢找我们这些看风水的去看，给他看风水。这风水不好的呢，他们就不买。嗯，这样啊，那些风水不好的楼盘呐、啊，卖也卖不掉。后来啊，那些开发商啊，就把我们这些看风水的都找去了，暗地里啊给我们塞红包，条件呢？是啊，不要给那些挑房的人呐、啊、看风水。我收了人家钱，我当然得替人家消灾呢。我现在不知道多清闲呢、啊。哦，我算是明白了，为什么那天经理硬塞给我3000块钱？感情那天老爸买回家的罗盘准备用来辟邪的，他把我们包成招揽生意的风水先生了。前几天啊，这个甘肃兰州的王女士带着4岁的孩子呢，在学校操场跑步的时候，孩子被一条小狗追着不放，而且被吓哭了。她上前护住孩子，用脚把狗踢开啊，结果一男一女冲上去动手打了她。王女士啊，已经报警了。我就感觉不太明白了，是吧？狗已经追上人了，不用脚挡，难道还跟他讲道理吗？啊，遛狗不牵绳子，狗追人不道歉，居然狗主人还有脸打人，这都是哪门子的强盗逻辑啊！希望警方啊早日将这个狗男女，狗男女，抓捕教育。我就在这坐了一会儿，怎么没了？这包呢？我全部资料都在里面呢，我的名片呀、啊！哎呦喂、哎，这个月一单业务都没推销出去，又把自己包给丢了，这可怎么办呢？回去扣工资不说，这资料呢？啊，这谁呀？这，喂，喂，赵先生吗？不好意思，您的包啊，在我这。啊，是你偷了我的包？别说的这么难听嘛。这个包啊，对我来说一点用处都没有，我想对你很有用处，我也很想还给你，但是现在这个社会啊，讲究经济效益，坦白的说，我就是想到你那里得到一点补偿。哎，如果你愿意的话啊，给我500块钱啊，你考虑一下吧，好吧。喂喂喂喂，别嘿，偷了我的包，你没得到好处还敢打电话来敲诈我，你喂，喂，哎，请问是小偷先生吗？哎呀，你别误会，您听我说啊，这个包确实对我很重要，这个您看能不能我们想点其他的办法？这个其他的办法，你不要跟我玩花招啊！哎，别，您别误会啊，我可不是这个意思。您看，我觉得您所从事的这个职业，那绝对属于高风险职业，对不对？
对，稍有不慎，他就有可能形成意外啊。那又怎么样啊？哎呀，那个，我相信您应该知道了啊，我的保险在您手上，你也看过了，我就是一保险推销员。对，这个我们公司最新推出了一项保险业务，是这样的，这个我觉得您保了这个意外伤害险之后呢，您就可以放心工作了，您说是不是？您也不怕有什么风险意外了。而且我告诉您，我们这个保险最低的投保金额呢，才1500元，怎么样？便宜吧？我很愿意为您服务。哎，说的是有点道理哈，我这份工作啊，确实还真有点风险。哎，你的意思是不是说？我投这个保只需付1000块钱，那500块钱算是抵消，然后啊，我再把包还给你。哎呦，你可真聪明，我就这意思。那是，打住，你想跟我上套是吧？哎，我凭什么相信你啊？你去报警怎么办？别介，不对，我不是这意思，你看我的所有资料都在您那儿是吧？我的家里几口人住哪儿，您都一清二楚。我有那心也没那胆儿，不是？里面你看看，客户资料都在里头呢，还有我的拜访记录，里面还有我的一部分日记、工作日记。您只要看了这个之后，您绝对会相信我是一个特别值得信任的人。您只要再给我1000块钱，再把我的包还给我，我就可以给您办理这项业务。啊、嗯，这个当然还得麻烦您把您的个人资料填写在我们的客户资料里。但是，请您一定相信我啊！我会谨守职业道德，为您保守一切秘密的。这样啊，那我考虑一下吧。喂，这小子还挺谨慎。电话来了，喂，喂。我愿意投这个意外伤害保险，把这个包啊寄给你，然后在包里面放1000块钱现金和我的资料，请你尽快办理。好，没问题啊，没问题。耶！从今天起啊，我也算是有保险的人了。从今以后。你就是我的客户了，能为你服务，我感到非常的高兴呀。另外再告诉你的是，你必须选择一项正当的职业，因为法律规定，因盗窃而发生的意外伤害，保险公司是拒绝赔偿的。拒赔？这不是骗我入保吗？你预告好消息了，2017年中国南昌梅里林的音乐节将于本月的23号、24号。在湾旅新经济产业园举行，像有李健呐、凤凰传奇啊、九月奇迹啊，还有赵雷以及石头、反光镜乐队等等数十组实力派的歌手乐队将光临现场。音乐节的预售票已经开抢了，大家可以通过大麦网购买，也可以通过拨打美景旅业的热线400-6575-120或者九华互联的热线0791-8388-0996啊。现在购票呢优惠多多，不要错过了。第二个好消息，我们江阴四套即将推出心有力量歌声响亮易安宁玩杯首届江西省合唱大赛，希望全省各个老年文艺团体积极报名参与，咨询电话0791-8833-1915。另外就是浙江横店影视集团打造第二届横店儿童奥斯卡全国少儿才艺大赛江西赛区选拔赛暨少儿啊，系列片《少年游击队》童星选拔赛在6月全省启动，儿童系列片《少年游击队》现面向全省选拔童星，快来和小伙伴们一起演绎红色革命历史，齐聚红旗下玩转艺术家。哎，年轻人，今天的运势特别好啊！来，我给你算一卦，你今天是鸿运当头，知道吗？一定会天。